7岁的熊孩子欺负3岁的小奶娃，但转眼他就被一群黑衣人围住。因为小奶娃有6个非常不好惹的哥哥，这里恰恰是小奶娃3哥的地盘。张叔叔，我今天想去3哥哥那，你可以送我去吗？当然可以，不过小姐，你3哥厉寒白天应该在铂金寒，他可是那里出了名的大哥，你不怕他吗？没事的，暖暖还没见过3哥哥，他也不回家，爸爸也忙得没时间带我去，你把暖暖带过去就好了。不愧是我3哥的地盘，这楼的装修看着就高档呀。不过他的办公室在哪呢？哇，好可爱的小孩子，怎么会在这里？是迷路了吗？仙女姐姐，我是来找哥哥的，请问你认识厉寒哥哥吗？他在这里吗？厉三爷，当然认识啊，这里没有人不认识他。从这里一直走，有一个 VIP 电梯，坐到顶层，最豪华的总统包厢，就是他的地盘。谢谢仙女姐姐。不过小妹妹，你真的要去找他吗？他可是非常凶的，就算是小孩子也会被他丢出去，是真的丢出去哦，一脚就踹出去的那种。这么可怕的吗？那一会见到这个哥哥的时候，我一定要乖乖的，千万不能被丢出来，如果能抱上他的大腿那是最好的啦。谁在那里？滚出来。哥哥。老大，他在叫你哥哥。我没有妹妹，丢出去，别让他在这里碍事。三哥哥果然好凶啊，连我最擅长的慢萌术都失效了。哥哥哥哥，我真的是你的妹妹呀，我叫暖暖，你可以打电话问爸爸。厉寒拨了一通电话出去，聊了几句后从厉思恒那里确认了他真的多了个妹妹，把他丢出去。呜呜呜，暖暖好不容易才找到哥哥，哥哥真的忍心把暖暖丢出去吗？小家伙，你在这里等着，寒爷有事，等他处理完了再来处理你。处理我，这个词听上去好可怕，三哥比想象的还要吓人。暖暖后悔了，暖暖不该来找他的，我回家就告诉爸爸三哥哥是坏人。嗯，快看那里坐了个小女孩，看她的头发真好玩，有个小啾啾，哈哈，我来捏一下。啊，走开啦，你们别惹我哦，我现在心情很不好呢。生气，哈哈哈，一看就是没人管的孩子，我就惹你怎么了？就是，不就是拽了你几下而已，小气鬼，要是生气了打我吗？这可是你们要求的哦，等一下不要哭得太大声。你真的是小女孩吗？打人这么疼？她一定是怪物，我们快逃。哼，一大欺小的熊孩子，再跑慢点，我打得你妈妈都不认识你。好了，老大说要处理你了。三哥哥已经很久没有回过家了呢，暖暖今天是来看三哥哥的。老大，我们的对头猎豹帮带着一群人气势汹汹的过来了。你们猎豹帮的找死吗？厉三爷的地盘你们也敢闯？我呸，少他妈废话，你们还是男人吗？有什么恩怨冲我们来？对小孩子动手算什么本事？我们黑龙帮的人不打女人老人和小孩。放屁，我儿子说了，他们几个就是在你们地盘被揍的。行啊，厉寒，你现在手段够狠啊，自己不动手打小孩，就养了个小奶娃娃帮你动手。是他，是他，他打人好疼，他是恶魔。哥哥，是他们先欺负我的，你康你康，暖暖也受伤了呢。妹妹，他们欺负你然后呢？哥哥，他们好凶，暖暖好怕怕。呜呜呜，要不算了吧，打进重症病房就不用了，每人卸掉2个胳膊就行了。刚才没听错吧，他说什么，这个一脸娇气，只会撒娇卖萌，还爱哭鼻子的小奶娃娃，张嘴就是卸掉2个胳膊。不愧是老大的妹妹，深藏不露啊，膜拜。是留下来等着被卸胳膊，还是自己滚？厉寒，你别太嚣张，真以为我们怕你们？既然不怕，那就少他妈废话，直接江湖规矩。嘤嘤嘤，这群叔叔好凶，暖暖好怕怕。呜呜，大魔鬼抱着一个小恶魔，好可怕。儿子儿子，别跑啊。老大，他们跑了。哼，真是废物。就没有开始就这么结束了吗？好失望。小丫头不错，没给你三哥丢人。咦，你是我的三哥哥吗？我怎么不知道我还有个三哥哥呀？人不小，脾气倒挺大，来叫声哥听听。暖暖哑巴了。哼，小东西还和你哥记仇。暖暖肚子饿了，想喝奶。去找奶啊。可是老大，不夜城只卖酒，没有小孩子喝的奶。那就想办法。现在可以说了吗？你是怎么把他们打哭的？先酱子，然后酱酱，那样吧唧，再然后砰砰，噗噗噗，滋滋滋，这都行，不愧是大佬。三哥哥，暖暖是不是很厉害呀？不错，
要不要加入我的黑龙帮？要答要答，哥哥的黑龙帮最好了。听着，她是我厉寒的妹妹，谁敢动她就是动物，明白吗？明白，老大。以后她的话就是我的话，她要是有什么命令就是我的命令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，老大。抱大腿的感觉真好啊，我有小弟了，这样以后就没人敢欺负我了。老大，不好了，猎豹帮的那军人叫来了兄弟，人正在来的路上，要为刚才的事报仇。我们黑龙帮的人什么时候怕过他们？人都上门了踢馆了，让兄弟们准备准备迎战。是，老大。妹，你是留在这里还是跟你三哥去玩一趟？呜呜呜，就是刚才那群特别凶特别吓人的叔叔吗？暖暖好怕怕哦，但是暖暖要去呢。厉害，你别太狂，你真以为自己很牛，我看你干脆滚回家，直接当奶哥算了。大哥，别跟他们黑龙帮的人废话，就是厉寒怀里抱着的那个小兔崽子把我儿子打得鼻青脸肿。哥哥，他们骂暖暖，暖暖好伤心，嘤嘤嘤。哥哥明白，欺负暖暖就是在欺负我。哈，厉寒，有本事就来啊，等把你揍趴下，下一个就轮到那个小兔崽子了。瞧瞧，这就是大佬，随手一块小饼干都能当武器，三哥哥好厉害呀。暖暖好崇拜三哥哥，以后三哥哥都要保护暖暖哟。小家伙还知道拍马屁，来亲哥哥几口。兄弟们，既然对方已经动手了，那就都上吧。是厉总，他怎么来了？不是说他不会掺和这种江湖事了吗？爸爸，爸爸你来啦，爸爸抱。你不在家里待着怎么跑到这里来了？就知道给人添麻烦，一开口就是教育我，暖暖不高兴惹。乐，你来了。哎，这个小丫头给你惹麻烦了吧？把她交给我，我带她回去，你继续处理你们的事。哼，不要爸爸抱，三哥哥不要暖暖了吗？呜呜呜，暖暖好可怜，三哥哥抛弃暖暖了。乐，没要我抱，您就先回去吧。嗯，厉总是不是生气了？肯定生气了，他的六个儿子哪个敢和他摆脸色，他的这个女儿估计要挨揍了。啧，可怜的小奶娃娃竟然敢和厉总发脾气，连厉三爷都不敢呢。暖暖从来不给别人添麻烦，爸爸错了，是爸爸心甘情愿来接暖暖的。暖暖不信，除非爸爸亲暖暖一口。好惹好惹，爸爸别再亲了，再亲暖暖就要拿棒棒糖来换啦。好了，回家吧，厉寒你也跟我回去。厉总，我们不敢对您不敬，但您向来不管我们的事，您就这么把厉寒带走不妥吧？你的事还没解决。爸爸，他们欺负暖暖，他们的几个儿子拽暖暖的头发，扯暖暖的小裙裙，那几个怪叔叔还骂暖暖是小兔崽子呢，暖暖可委屈了，嘤嘤嘤。怎么都喜欢欺负我女儿，半个小时内我要猎豹帮消失，让他们重建个兔子帮，给我女儿当小弟。活阎王发话了，完了，我们要么死路一条，要么给池小暖当兔子小弟，早知道别开口说话了。我这么早就有自己的小弟了吗？抱大腿的感觉真是嘤嘤嘤。